难得老公休年假，我们全家计划一起来次长途旅行。提前半年我就开始挑选目的地，做旅游攻略，一家子都是甩手掌柜，机票、酒店、吃喝景点全都由我负责。这也没什么，辛苦就辛苦了，毕竟全家开心最重要。飞机票不好买，所以我早早就给全家订好了机票。小姑子说她没体验过头等舱，我又自掏腰包给全家都升了舱。临出发前，老公突然对我说：“青青，听说咱们要去旅游，也想跟着一起去。咱们那班飞机已经满了，你坐火车去吧，票我已经帮你买好了。”说着，他用微信给我发来了火车票的电子票根。你什么意思？咱们全家一起旅游，你要带贾青青一起？对啊，青青也想去，我当然得带着她。我真是气不打一处来。那之前我妹妹听说我们要去旅游，也想跟着你，当时是怎么说的？你说我们全家旅游，不想带外人，就想一家人好好玩。怎么现在贾青青要跟着去，你立马就答应了？青青跟你妹能一样吗？我们不是亲人胜似亲人，在我心里，我们本来就是一家人。那飞机票我老早就订好了，为什么要我坐火车？那个航班已经没有余票了，我只能把你的票退了，再给青青买，所以你只能火车过去。我看了眼他发过来的电子票，好家伙，还是36小时的硬座，所以你给贾青青买了飞机头等舱，让我一个人坐长途火车硬座。你不是说你喜欢看火车沿途的风景吗？这次正好让你看个够。我看向公公婆婆，公公直接把脸扭到一边，婆婆过来劝我：“小玲呢？青青从小跟天成一起玩到大的，他们有聊不完的话，出去玩肯定要坐一起的，你就委屈一下，等到了地方咱们再会合。”小姑子也说：“嫂子，青青姐身子弱，坐那么长时间的硬座肯定熬不住，你膘肥体壮的，坐了也就坐了。”我被他们气笑了，到底谁才是这个家的人？不知道的还以为贾青青才是你郭天成的老婆，才是你们的儿媳妇。郭天成对我撂脸子，不就是让你坐个火车吗？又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，而且青青是我爸妈看 Jason 大的，我们一起出去，哪能让他一个人坐火车？你就委屈一下，这样才能显出你做嫂子的风范。这时门铃响了，小姑子赶紧去开门，来人是贾青青。青青姐你来了，我都等你半天了，快进来快进来。小姑子热情地帮贾青青把2个巨大的行李箱拖进屋。青青姐，我可想你了，你说你当初不出国该多好，那样你就能嫁给我哥，我们就是一家人啦。婆婆拉着贾青青的手，可不是吗？当初我就看好你和天成，我这心里早就把你当成自家儿媳妇了，在我心里谁都比不上你。当着我的面他们都能这样说，真是毫不避讳。这一刻我彻底对这家人寒心。贾青青和郭天成虽然是青梅竹马，可他在郭家落魄时毅然选择出国，是我帮郭家还了50万的外债，郭天成感激我才与我结婚。说到底，我对郭家有恩。公婆身体不好，小姑子从10岁开始就一直是我带，我给她洗衣做饭，接送她上下学，辅导她作业，给她开家长会。如今她15岁了，我养了她5年，名义上我是她嫂子，实际上我更像她妈。至于公婆，我对他们就更不薄了，他们没有退休金，我每月给他们2万零花钱，我还包揽了家里的全部家务和1日3餐，就差把饭喂到他们嘴里了。与其说我是这家的儿媳妇，不如说我是这家的老妈子，还是没有工资到搭钱的老妈子。没想到我为这个家付出这么多，如今在他们眼里竟然连一个外人都不如。贾青青走到我面前，面带得意地说：“不好意思啊，沈玲姐，要不是我突然决定一起去，也不会害你买不到飞机票，还得坐火车硬座去。本来我想买不到票我就不去了，但是天成说他有办法，我没想到他会让你坐火车。我想那实在不行我就坐火车去吧。可是天成不放心我一个人坐那么长时间的硬座，就只能委屈你了。”小姑子亲昵地挎着贾青青的胳膊：“那当然，火车上什么人都有，你一个女孩坐那么久的硬座，要是被坏人盯上怎么办？不像我嫂子，
他一脸凶相，跟个母夜叉一样，坏人见了他都得绕道走。他说完，两人一起哄笑。郭天成见我脸色难看，就放软了语气：“好了，我知道这次确实委屈你了，可这不也是没办法吗？前几天你不是看上个包吗？别犹豫了，直接去拿下。”我冲他伸手拿钱，5万，这么贵？我同意你买就不错了，还想管我要钱？你别得寸进尺。我笑了，我花自己的钱需要你同意？你一个月挣几个子？郭天成当即红脸，你说这话就没意思了啊。他一个月工资3000，我一个月工资10万，他自己那点工资都不够他自己零花。这个家一直是我在养，我们结婚的时候他没给1分彩礼，不算我替他还那50万外债，我还陪嫁了30万，婚房也是我买的。如今他们能有这样富足的生活，全都仰仗我。既然他们都那么喜欢贾青青，那这郭家的儿媳妇就让给他好了。小玲，赶紧去做饭呐，这都几点了，大家都饿了。婆婆在一旁催促我：“青青，你和天成从小一起长大，以前应该经常来咱家吃饭吧？”那当然，那时候我和天成几乎1日3餐都在一起吃。那你出国这么多年，一定非常想念妈的手艺吧？我瞧向婆婆：“妈，你还不赶紧给青青做饭？”说完我就往沙发上一坐，开始看电视。郭天成过来指责我：“你怎么能让妈做饭？妈身体不好，你赶紧起来做饭去。”我故作惊讶：“妈，你生什么病了？严不严重？你说你有病怎么也不跟我说呢？”婆婆挺生气：“谁有病啊？我好着呢，你别咒我行不行？既然没病，怎么不给青青做饭？是不想吗？”婆婆脸色难看：“谁说我不做了？”她在厨房鼓捣了2个点，终于把饭做好了。小姑子拉着贾青青坐到了我的位置上：“嫂子，青青姐是客人，你应该不介意让她坐这吧？”婆婆端着碗：“你要是嫌边上坐着不舒服，就拿碗拨点菜上厨房吃去，顺便把厨房收拾一下。”好家伙，桌都不让我上了。不用了，你们吃吧，正好我朋友找我，我出去吃。郭天成挺不乐意：“我们明天就出发了，你还出去干什么？行李你收拾了吗？你那2只爪子是摆设吗？你不会收拾？”郭天成被我说的一愣，此时我已经开门走了。出去之后，我选了一家高档西餐厅，点了牛排、红酒和波龙。姐有钱还怕没地方花吗？我在外面一直潇洒到后半夜，这才回家。家里灯全黑着，我这么晚不回来，他们没有一个电话、一条微信，竟然全安心睡下了。我摸着黑回到卧室，刚往床上一坐，就传来一声尖叫：“啊！”我被吓了一跳，赶紧开启灯，就见贾青青睡在我的位置。看到这一幕，我浑身的血液都直冲头顶。等我反应过来，立即甩了贾青青一巴掌，贾青青立马哭了。郭天成坐起来护住贾青青：“你打青青干什么？我们只是聊天聊得太晚了，一不小心就睡住了而已，是吗？你们一不小心就睡到了一个床上，一不小心又抱到了一起，那还不是为了等你？你这么晚都不回家，青青只好陪我一起等。我们在房间聊天，聊着聊着太困了就睡住了，这不是很正常？那你为什么不给我打电话，不给我发微信？是不是光顾着和你的小青梅聊天了？你们2个等我，不会在客厅等，非要回卧室来。”郭天成直接甩脸：“沈玲，你真的不可理喻。”我懒得和他吵，直接对贾青青说：“现在我回来了，你还不走？难道想3个人睡一张床？”贾青青捂着脸：“天成，我好疼。”郭天成心疼得不得了：“我给你找点药擦擦。”他们2个出去之后，我立即关上卧室，把门反锁，然后我把床单被罩全都换了。换好之后，直接戴上耳塞睡觉。第2天我起来，郭天成怒气冲冲地走过来：“你什么意思啊你？昨晚我敲了那么长时间门，你都不开，把爸妈都吵醒了。你故意的吧你？”“我就是故意的啊，我这不是给你机会跟贾青青一起睡吗？你应该感谢我呀。”“沈玲，你有病吧？我跟青青一起睡什么？你才是我老婆。”“哦，原来你还知道我是你老婆呀？
我还以为贾青青回来以后，我这位置就得让给她呢。贾青青假装和事佬：“你们别吵了，咱们一块出去玩就要开心，别因为我影响你们旅游的心情，这样我会很过意不去的。你看看人家青青多懂事，不像你心眼那么小。”婆婆跟着说：“小玲，你现在脾气越发大了，还能不让自己丈夫进屋？下不为例啊！这次我们就不跟你计较了。”公公又说：“他呀，就是平时让你们给惯的。丈夫就是天，她敢不让丈夫进屋，那就是大逆不道。这样的媳妇就应该揍，狠狠揍一顿就老实了。”小姑子在旁边笑：“嫂子，你心眼小，脾气又大，你再这样，我哥可不要你了。”贾青青很得意，用胜利者的眼神瞧我。郭天成把行李都拉到我面前：“行了，行了，得赶紧出发去机场，再不走来不及了。小玲，我们的行李你都拿着，坐飞机过安检，不让带的太多，大件行李还得托运，你坐火车就方便多了。行李就你带着吧。”我看着面前8个50-60斤重的32寸行李箱，露出了笑容：“好啊，你们去吧，我随后就到。”等他们都走了之后，我立即打电话给收垃圾的。很快收垃圾的上门来，这8个大箱子都不要了。收垃圾的震惊：“确定都不要了？这行李箱都挺新呢，里面装的什么啊？都是些衣服啊，生活用品什么的，卖废品都卖不了。你拿回去看看，有没有自己能用的就留下，没用的全帮我处理掉。”付了垃圾清理费后，8个箱子都搬走了。然后我打电话给律师，让他拟了一份离婚合同。随后我订了一张高阶软卧票，准备来一场1个人的旅行。刚坐上软卧，郭天成就给我打来电话：“沈玲，为什么酒店查不到你在网上预订的房间？你把你的订房记录给我发过来一下。哦，对了，忘了告诉你了，我把预订的酒店退了。”郭天成声音瞬间拔高：“你退了干什么？那我们今天晚上住哪？你们爱住哪住哪。不是沈玲，你有病吧？订好的酒店你退了干嘛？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不是吧？郭天成，你带你的小青梅出去旅游，酒店还得老婆帮你订，这要是让你的领导同事知道了，他们会怎么想你啊？”郭天成深呼吸：“算了，这次我不跟你计较，你赶紧把剩下几天的酒店订了，还有攻略都做好，我们哪天去哪个景点都安排好，门票也提前买好。”我哦了一声，就结束通话了电话。没过多久，郭天成又给我打来：“你赶紧给我转5万块钱，我这边钱不够。”“你要这么多钱干什么？出来玩花点钱很正常，赶紧给我转过来，我等着用。”“没有，管老婆要钱这么理直气壮，软饭硬吃啊！”我直接结束通话电话。郭天成再打过来，我也不接。过了一会儿，我看见贾青青发了一条朋友圈，晒了一只名牌包，并配文：“被宠爱的感觉真好，谢谢你，我的郭先生。这个包是 C 家的新款，要5万。这么贵的包，月薪3000的郭天成眼睛都不眨就给他买了，信用卡都刷爆了吧？他是怎么敢的？还不是吃定了我会帮他还。”第2天下午，郭天成再次给我打来电话，这回我接了：“这都几点了，你怎么还没到？我看你那班火车也没晚点啊，你动作能不能快点？一大家子都等着你呢。”“等我干什么？等你吃饭啊！你赶紧的，不用等我了，你们先吃吧，我们已经吃完了，就等你结账了。”我被他气笑了，果然狗改不了吃屎。郭天成，你现在连顿饭都吃不起了吗？是不是给贾青青买包把卡刷爆了，都比脸都干净了？郭天成气急败坏：“那还不是因为你不给我打钱？你要是早点给我打5万过来，我的卡能透支吗？你要是现在过不来，就把钱打过来，痛快的我这等着结账呢。”“行，电话撂了吧，我马上给你打钱。”我结束通话电话，立马把手机关机。还想花我钱？做梦去吧！一想到郭天成没钱付账，又联络不上我，无能狂怒的样子，我的心情就特别好。等我下了火车，在酒店安顿好，我才开机。郭天成的电话立马就打进来了：“沈玲，你还知道接电话呢？你手机为什么一直关机？你再不接电话，我还以为你死了呢。”
听听你自己说的是人话吗？我一个人坐火车这么长时间不接电话，你不关心我有没有出意外，反倒指责起我来了。你还是人吗你？你能出什么意外？我看你就是不想给我打钱，故意的。对，我就是不想给你打钱。郭天成，你给我记住了，从现在起，你别想从我这拿走1分钱。郭天成听出了我语气里的认真，害怕了。小玲，别闹脾气，我知道让你一个人做硬座委屈你了，等你到了，我会好好补偿你的。你现在在哪？我过去接你，我还给你买了礼物，准备给你一个惊喜。我忍不住翻了个白眼。我和郭天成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他送我最贵的礼物就是一个小熊玩偶，99块钱，还是我缠了他好久他才给我买的。你赶紧把位置发给我，我现在叫车去接你。不用了，我现在在青海。郭天成声音瞬间拔高，我们全家都在广州，你怎么跑青海去了？我临时决定更换旅行地点，你们玩吧，我不陪了。沈玲，你又抽什么风？我们全家一起旅游，现在你一个人走了，你什么意思你？是啊，我们全家旅游，你们让我一个人坐36小时的火车硬座，你们带个外人坐头等舱，你们什么意思？我就知道你肯定还在因为这件事跟我赌气。沈玲，你心眼也太小了，不就是让你坐了一回火车硬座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又不是不带你去。我笑了，这么说我还得感谢你呗。沈玲，我没空跟你计较这些，你愿意上哪你就上哪，但你得想办法把我们的行李给我们。哦，对了，忘了跟你说了，你们的行李都丢了。什么？行李都丢了？郭天成又气又急。沈玲，你是干什么吃的？连个行李都看不住，我们的换洗衣服还有生活用品都在箱子里，现在行李丢了，接下来的10天我们怎么办？那没办法，谁让你把8个大箱子都交给我？我又不是哪吒，没有3头6臂，一个人看不了那么多行李。电话里传来贾青青的声音：行李真丢了，我新买的黑绷带还在箱子里，还有海蓝之谜，加起来过万了都。还有我那些衣服都是名牌。郭天成赶紧安抚：青青你别急，沈玲把你箱子弄丢了，让她赔给你就是。沈玲，你赶紧给我打钱，你把青青的箱子弄丢了，她丢那些东西你都得赔给她，还有我们的东西都得重新买，你先打10万过来，不够的话我再通知你。我直接笑出声：郭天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有义务帮你们看行李，是你们自己把行李扔下就走了，而且我说过，以后你别想从我这拿走1分钱，你当我开玩笑的。我结束通话电话，直接把郭天成电话拉黑，连带着这一家人的电话都拉黑，他们的微信也被我加入黑名单。接下来我要开启我的愉快旅程，可不能被这帮人影响了心情。我放空自己，一路游山玩水，好不惬意。自从跟郭天成结婚以后，我就像一只陀螺一样，公司和家里两头转，从没有一刻像现在这么放松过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只为自己活。在外面玩了半个月后，有个陌生号码打进来，我刚按下接听键，就听见郭天成暴怒的声音：沈玲，你可真行啊，你把我们全家电话都拉黑了，你想干什么你？反了天了，没正事挂了。等一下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我们旅游回来都3天了，你怎么还不回来？我还没玩够呢，还得玩几天？这都半个月了，还没玩够，那你还要几天才回来？2个月吧，再过2个月我就回去了。郭天成大吼：沈玲，你疯了吧你？你在外面玩那么长时间，天美怎么办？谁给他做饭送他上学？谁辅导他作业？再说了，你玩那么长时间得花多少钱？什么的别说了，赶紧买票回来，我花我自己的钱，干你屁事！你不用废话了，我没玩够是不会回去的。那天美呢？你不管天美了吗？我是天美的嫂子，不是他妈，我没有义务管他。再说了，他不是嫌我管得多吗？正好我以后都不管了。郭天成喘着粗气：沈玲，我看你是不想好了是吧？我给你1天时间，要是明天这个时候我看不见你的人，咱们就离婚。我直接笑出声：那可太好了，
离就离，我还怕你不离呢。谁不离谁是孙子。那好，离婚协议我已经寄给你了，应该已经到了。你看看家门口的信箱有没有？郭天成立即开门去翻信箱，果然在信箱里找到了离婚协议。沈凌，你跟我来真的，不然呢？你以为我在跟你闹着玩？郭天成傻了，半天都没说出话。沈凌，不就是让你坐个火车硬座吗？你就要跟我离婚？我知道你不就是想让我哄你吗？你假装旅游不回家，不也是想让我哄你求你回来吗？你把我们行李弄丢了这事，我还没追究你呢，你别得寸进尺。你要是还想好好跟我过，就赶紧回来。郭天成，你脑子是不是有病啊？我话说的还不够明白吗？我现在要跟你离婚，你赶紧把离婚协议签了。房子是我婚前的买的，我给你2个月时间找房子搬家。我旅游回来之后，要是你们一家还赖在我的房子里，我就把你们都扔出去。沈凌，你再胡说八道，我可真生气了。生气正好，赶紧把离婚协议签了，我们两清。结束通话电话，我直接把手机里的电话卡拔了，然后换了新的号码。郭天成联络不上我，就开始骚扰我的家人和好友。我告诉他们不要理郭天成，我已经铁了心要和他离婚。又在外面玩了2个多月以后，我回去了，开启房门，这一家人果然还赖在这里没搬走。婆婆见我回来了，立马迎过来：“小玲回来了，在外面玩那么久，累不累啊？吃饭没有？饿不饿？妈给你下点面条呀。”婆婆对我从未有过的殷勤，让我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咦，不用麻烦了，这孩子叫我什么呢？我是你妈，我和郭天成已经离婚了，我叫你姨没问题。婆婆立即看向郭天成，郭天成只好不情愿地上前：“小玲，别闹脾气了，你看妈对你多好，这好好的日子你不过，非得闹什么？不是你要和我离婚的吗？还说谁不离谁就是孙子。离婚协议签好了吗？”郭天成抿着嘴，然后拉住我手：“行了，别闹了，你把我们行李都弄丢了，又在外面玩那么长时间，我都不跟你计较了。以后咱们谁都别再提离婚的事。你看我对你好吧，我多宠你。”我把手抽出来：“不用说那些没用的，赶紧把离婚协议签了，咱们好聚好散。”婆婆在一旁提醒她：“你不是给小玲买了礼物吗？赶紧拿给她啊。”郭天成这才想起，赶紧跑进去拿出来一个大包装袋：“小玲，你不是一直想要这个包吗？我给你买了，为了给你买这个包，我爸爸养老钱都拿出来了。”我瞧了一眼，这扑面而来的劣质感，甚至连高仿都算不上，就一地摊货。郭天成，你舍得花5万给贾青青买名牌包，到我这你就弄一个地摊货糊弄我？我说你骗人，也好歹多花点钱买一个高仿，这一眼假的东西，你觉得我会看不出来？郭天成脸红：“什么假的？我这是专柜买的，还有小票呢。那你在哪家专柜买的？跟我去柜台验一验，要是专柜售假，可是能拿到巨额赔偿。这是在广州专柜买的，这怎么去？”“没事啊，我出飞机票，咱们现在就去。”小姑子冲过来：“哥，你就别哄他了，这就是假包没错，是我哥在地摊花30买的。想要正品，你配吗？你也就值这30块钱的地摊货。”郭天成脸红脖子粗的：“你住口！哎呀哥，他要离婚你就跟他离，正好现在青青姐回来了，你就跟青青姐结婚，让她做我嫂子。你懂什么？上一边去！”婆婆过来拉小姑子：“大人的事你别掺和，进屋学习去。等一下，天美先别走，既然你不懂，我就跟你说说为什么你哥和你爸妈都不想让他跟我离婚。”郭天美双手抱在胸前：“好，你说说，你哥一个月挣多少钱？3000。你爸妈一个月挣多少钱？我爸妈不上班，不挣钱。那你一个月连补课带吃饭零花得多少钱？我1节课500，一周补2节课，再加上吃饭零花，一个月6000。所以啊，你哥一个月的工资连你一个人都供不起。而且这房子是我的，离婚以后你们都得搬出去，他这点工资只够租房子，你们4个就得喝西北风。”郭天美脸色难看：“那怎么了？我们还有青青姐呢，青青姐绝对不会亏待我们。贾青青刚回国，
现在连个工作都没有，而且据我所知，他回国是因为在国外混不下去了。就他家那个经济条件，好像也帮不了你们。郭天美脸色更难看了。那这房子是我哥的婚房，凭什么给你啊？怎么说也有我哥的一半。这是我婚前全款买的房，我跟你哥离婚，这房子跟他没有半毛钱关系。好好学学法吧，妹妹。郭天美脸黑的不行，想了半天也没想出反驳我的话。哥，别怕他，等你跟他离婚了，就跟青青姐一起努力，我们总能把日子过好的。郭天成气得打了郭天美一巴掌，你给我住口！婆婆也生气了，她过来把郭天美拉走，谁让你胡言乱语的？赶紧进屋看书去。婆婆把郭天美关进卧室后，又返回来。小玲啊，天美还小不懂事，你别跟她一般见识。哼，我要是早知道她是个白眼狼，根本不可能管她。一会儿我好好说说她，让她给你赔礼道歉。不用了，整那些虚情假意的形式没用。郭天成，你如果不签离婚协议，那咱们就只能走法律程序了。我撂下话准备走，郭天成拉住我，你才回家又准备去哪？难道你们发现我的东西都已经搬走了吗？我冷笑，看来你真是一点都不在乎啊！家里我的东西都不见了，你一点察觉都没有。郭天成，你比我想象的更让我失望。我转头就走，郭天成追在我身后。小玲，咱们就不能坐下来好好谈谈吗？这时候贾青青正好迎面走来，她见到我立即横眉怒目。沈玲，你还知道回来啊？有你这么当别人妻子的吗？把自己老公和公婆放在家里不管，自己在外面潇洒那么长时间，你这割旧社会兜得让人沉塘。我抬手就给了贾青青一个大嘴巴，把她嘴角都打出血了。我用你在这数落我再不济也不会缠着别人老公，跟有妇之夫一起去旅游。沈玲，你敢打我？她含泪看向郭天成。天成，沈玲打我你都不管吗？她没有资格管。对了，你来正好帮我劝劝她，让她赶紧签字跟我离婚，别总磨磨唧唧的，还非得让我起诉她才能离，早晚都得离，非得耗到最后，只会让我更看不起她。我往前走，就听贾青青喊：沈玲要跟你离婚，你就跟她离呀！她那样的女人，你还有什么舍不得的？我真服了你了，你不是说早就看不惯她了吗？为什么还不愿意离婚？青青，你不懂，我虽然不喜欢沈玲，但也不能轻易跟她离婚。两个人你一句我一句，争吵的声音越来越大，我也懒得听了。3天后，郭天成抱着一大束玫瑰花站在我的公司门口。老婆，他见到我立马颠颠的跑过来，把花递到我面前。老婆别生气了好不好？跟我回家吧，天美和爸妈都想你了。我看了看那一大捧玫瑰花，挺贵的吧？是很贵，但为了你多少钱都值得。我嗤笑。郭天成，我们在一起快6年了，你第一次送我花，以前我多希望你能送我一束这样的玫瑰花，但一次都没有。现在你还送他有什么意义？我已经不需要了。我将花扔回他身上，不用整这些虚情假意的东西。这婚我跟你离定了。我知道你是气我带着贾青青一起旅游，还让你坐火车硬座。我现在也觉得自己特别不是人，我做错了。你给我一个弥补的机会好不好？以后我不让贾青青到家里来了。你不喜欢她，我也可以不跟她联络。小玲，我真的不能失去你。你是不能失去我吗？你是不能失去我的钱包，你是不能失去又能给你当牛做马又能抱金币的大冤种。没有，我真的是因为爱你，舍不得你我才。住口！你真让我感到恶心。如果你再纠缠我，别怪我把你和贾青青躺在床上的照片发到你们公司大群里。郭天成大惊失色，你拍照片了？你什么时候拍的照片？这就破防了。你不是说你们只是聊天聊睡住了吗？到时候你就这么跟你的同事和领导解释，看他们信不信。你赶紧把照片删了。听 Jimmy， 我可以删照片，但你必须把离婚协议签了。郭天成痛苦抓头。小玲，咱们就真的没有一点挽回的余地了吗？我摇头，没有。郭天成回去就签了离婚协议。
我们到民政局领离婚证这天，贾青青也去了。郭天成，你是准备前脚跟我领完离婚证，后脚就跟他领结婚证吗？贾青青亲昵地挎着郭天成的手。对呀，等天成甩了你，马上就娶我。他摸着自己的小腹，我已经怀了天成的孩子，我们马上就会成为幸福的一家三口。我看这郭天成乐了，咱们结婚5年都没有孩子，我去医院检查了没问题，让你去医院你死活不去。现在贾青青这么快就怀上了，真厉害！贾青青尖叫：你什么意思？我肚子里的孩子肯定是天成的，是就是呗。喊什么？我和郭天成领完离婚证，郭天成就立马带着贾青青去领结婚证。他们出来之后看见我，贾青青问：你怎么还不走？等你们一起回家？你等我们一起回家干什么？你还以为你是天成的妻子吗？你只是他的前妻，那是我们的家。看来你不知道，郭天成现在住的房子是我的。早在2个月前我就让他们搬走，但是他们一家跟我耍无赖，硬赖在我的房子里不搬，那我没办法，只好带人去把他们扔出去了。贾青青傻了，天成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沈玲，你非要把事做得这么绝吗？你又不差钱，这房子给我们住怎么了？瞧瞧你这脸皮有多厚，你都再婚了，你还住前妻的房子，你要脸吗？我带着人去把房子里这一家不要脸的东西全都扔了出来。你不是说你喜欢看火车沿途的风景吗？这次正好让你看个够。这郭贾青青还打电话报了警，警察来了，她立马大哭：警察同志，这个女人仗着自己有钱有势，就要强占我们的房子。我立即向警察出示了房产证明。警察同志，这房子本来就是我的婚前财产，现在我和郭天成已经离婚了，他们一家还赖在我的房子不走。警察了解情况之后，对这不要脸的一家进行了一通批评教育。我又掏出一张借条：郭天成，今天当着警察的面，咱们把话说明白。之前我给你家还债的50万是我借你的，说好了5年之内还给我，现在5年期限已到，赶紧还钱。郭天成傻了，当年你不是说不用还这笔钱吗？我可没说过这样的话，赶紧还钱。当面郭天成为了装男人，假模假式的给我写了这张欠条。我真庆幸自己多了个心眼，保留了这张欠条。贾青青看见这从天而降的50万欠款，气得都站不稳了。最后郭天成没办法，只好带着这一大家子住进了贾青青家里。我将这老房子卖了，又委托了律师帮我追回欠款。之后我背上背包，开始了环游世界之旅。后来我听人说，贾青青在家与郭天美发生争执，郭天美把她推倒，导致她流产。郭天美没了我的管教，学习成绩直线下滑，从年级前50落到年级倒数。公公婆婆每天被贾青青和她爸妈使唤，生病了还得做家务做饭。听说他们现在还托人联络我，希望我能回来和郭天成复婚。郭天成也想和贾青青离婚，想让我回心转意。这一家不要脸的，我是不可能再搭理他们的。现在的我只想天高水远，海阔天空。